大家好，我是小韩。最近有很多朋友啊在后台私信我，问我大众的双离合变速箱是不是质量非常差劲，不能买。那今天呢，咱们就说说大众的双离合。那大众旗下除了 1.5、1.6 的自然吸气发动机配的自动变速箱呢是 AT 的变速箱，那其他的涡轮增压发动机啊配的全部都是双离合的变速箱，而且大众车的涡轮增压发动机销量非常非常的好。所以啊，只要是这种涡轮增压车型，变速箱坏掉，那肯定是双离合变速箱有问题。所以啊，就导致这个很多人误解，说大众的双离合变速箱不好。那日产的 CVT 啊，其实也是一样的。像东风日产旗下的所有自动挡，全部都是 CVT 的变速箱。那只要有一台车型坏了，那肯定都是 CVT 变速箱的故障。所以说啊，这是一个概率的问题。那其实双离合变速箱啊，不只是大众一家在用，那很多国产车也是在用，像吉利的双离合。啊，广汽的双离合，或者是上汽的双离合，其实这些车型啊，只是它的销量不是太好，所以说呢，它即使坏掉也不会被大家关注。那像现代的双离合变速箱呢，质量也是不太好，像现代车的 1.6T 的发动机配的双离合变速箱，像名图车、途胜车啊，这种变速箱的质量也是有很大的问题，而且呢，厂家也多次进行过召回。那像福特的双离合，特别是一二款的福克斯配的双离合变速箱。厂家呢，因为这个变速箱的故障投诉率太大，所以说呢，就进行了一个终身的质保啊。只要你这个车双离合的变速箱出现问题，终身免费维修。所以说啊，这个双离合的变速箱不只是大众一家质量不好，所有的车企只要用上双离合的变速箱，或多或少都会有故障，特别是干式双离合，因为这种变速箱的结构啊，对于我们家用车来讲，经常跑的路况比较拥堵，那它的变速箱的离合器片呢就容易发热、打滑、顿挫。那大部分人买车的用途呢都是作为家用。那虽然干式双离合它的故障率会高一点，但是干式双离合它的优点也是非常明显的，就是它的燃油经济性非常的好。所以啊，干式双离合还是被用在了大量的新车型上。但是现在啊，像大众旗下的迈腾、帕萨特呢，基本上都用的是七速的湿式双离合。因为这种变速箱呢，相比较于干式双离合，它的散热会好一点，它的质量呢就会更稳定一点。而且也不是说大家只要买了这个双离合变速箱的车型，那这个变速箱呢肯定几万公里就要坏掉，也不能这样想，因为跟我们行驶路况有很大关系。那我也见过很多朋友的干式双离合变速箱呢，跑20多万也没有出现任何问题。那主要还是就是我们的行车环境决定了这个变速箱的质量，所以干式双离合它对我们的行车路况的要求比较高。不像 AT 的变速箱，也不像 CVT 的变速箱啊，它可以在各种路况上都非常的适用。那如果是干式双离合呢？如果是经常在市区里面跑，比较堵，那就不建议大家去选择这种干式双离合。其实大众的双离合变速箱啊，在所有品牌的双离合变速箱当中，它的技术还有它的质量呢，都是最好的。只是大众车它的双离合变速箱应用的车型非常的广泛，可能有10辆大众车，8辆都是双离合。那早期呢，大众的双离合确实是质量不太稳定，而且早期也只有大众一家在使用双离合变速箱。那个时候啊，这个双离合变速箱技术不太成熟啊，尤其是这个离合器片或者是继电单元这一部分非常容易坏。那大众肯定也知道干式的双离合它的故障率对于家用车来讲确实是很高，所以现在很多新款的大众车型呢都用的是湿式的双离合变速箱，那故障率呢相对会低一点，而且也只有大众一直在坚持使用双离合的变速箱。其实原因呢有三点，第一个就是双离合的变速箱它的制造成本相比 AT 和 CVT 要便宜很多。第二个原因就是双离合的变速箱因为它的传动方式比较直接，所以相比较于 AT 变速箱和 CVT 变速箱啊，它的动力性要好很多。那第三个原因就是双离合的变速箱比较省油。总之呢，大众的双离合变速箱不是说不能买，不是说买完以后就会坏，主要就是考虑咱的一个用车环境。如果你的路况比较拥堵，不建议用双离合的变速箱。如果是你经常跑高速、跑长途，双离合的变速箱还是很值得推荐的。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如果大家还有什么不同的意见，可以在评论区发出来，我们大家一起讨论一下。谢谢大家，请关注小韩，再见。